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第二是讲嘅，欢迎收看10月8号中嘉台南电新闻。国民党台南市长候选人高淑珀选伫7号成立竞选总部，会中新北市长朱立伦特别南下为徛台。高淑珀伫会中批评台南未当互派系甲品调问题人来执政，爱互能力务实、搁知人民痛苦的人来解决，台南市民才有真正幸福。高淑珀竞选总部7号伫东区成立，会中来了2万位支持者，人数超过预期真济。然后高淑珀进场就开了2杯时间。一个上台，高淑珀就指出，台南伫民进党长期的执政，武甲民怨四起，包括治水破功、未响的争议以及天高的疫情等等，拢互民众真寄望改变。所以表示，这摆选举是20多年来上好的一摆机会，会当互台南平盘。咱台南市政府有800几个武省，咱台南市政府关系到咱所有188万市民的健康、咱的性命、咱的财产。台南市政府才会当交予这款品行有问题，才会当交予一个派系，也是咱台南市政府爱甲改变，爱甲换起来。咱台南人靠家己，互咱台南市政府转来咱人民的手头，大家讲敢好？会中嘛来了一位新别嘉宾，也就是新北市长朱立伦来为高淑珀挂上彩带，代表责任的交付甲经验的传承。这8冬，我做新北市台北县新界新北市的市长。新北市现州市人口准备要超过突破400万的人口，连续中央办3届招商的比赛，3届了，第1名拢是新北市。我甲大家报，这就是一个市长、一个市政府应该爱做。台南市有足好的条件、足好的环境、足优秀的人才，应该互咱的子弟、互咱的少年人会当在地发展、在地就业、在地拼经济，这是咱未来市长重要的责任。高淑珀向乡亲承诺，伊若当选市长，要互65岁以上的长辈免交健保费，卖普遍设立公共托育来补助私立。另外，卖设立台南科学园区、科北分区，为台南增加10万的工作机会。所以呼吁市民伫11月24号可以高票当选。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另外，台南市长候选人苏焕智上午伫新台东草根民主连线成员陪同共同召开记者会，会中针对政府准公共化托育政策，苏焕智认为每一位幼儿应该平等，袂当有家己顾，加请保姆无同的补助标准。除了无排除提出宪法的改税，嘛要请黄伟哲公开辩论。台南市长候选人苏焕智表示，行政院对今年8月实施准公共化托育政策，2个月来全国签约的保姆无到2成，而且家长甲保姆嘛怨言不断。其中家长家己照顾加送保姆照顾的补助无同款，因此苏焕智加新台东草根民主连线的成员上午共同召开记者会，要求补助应该爱相同。我们具体的诉求，既然跟政府签约的幼儿园保姆中心1个月是6000块的育儿津贴，所以呢，既然大家都是平等，所以我们认为应该由政府每1个月给小朋友6000块的育儿津贴，一律平等，而且不应该绑到底有没有签约，
有没有签约的保姆中心，有没有签的这个幼儿园，不应该绑这个签约与否。应该所有的育儿津贴一律平等，都是每个月6000块。这是第2点。那么第3点呢？我们认为，其实更重要的就是政府要全面去推动利用闲置的教室、闲置的空间，那么设立社区公共的保姆中心以及幼儿园。那这样子呢，才能够实质降低年轻人育养子女的负担。苏焕伫一方面要求甲民进党市长候选人针对育儿津贴公开来辩论，另外嘛无排除提出4项。该连续认为，亲像幼儿教育券是全体同款，不过育儿津贴补助却无相同。就因为政府管伤济，互家长失去选择权，而且强调爱甲政府签约的才有，认为有干涉幼教市场的可能性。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竞选不但立场候选人谢伯勋，因为看下机车车牌被变质，而且也开了2个月，才被民众检举以上法办。技术议员嘉龙界甲蔡淑慧顶面台上午联下召开记者会，认为候选人不要动机并不单纯，要求警方调查清楚。议员蔡淑慧手摕2张无共车牌号码的机车，这个车主根本是变做车牌。而且佫徛了2个月，才被民众检举，并且函送法办。虽然后来警方调查发现车主是全国治安上好的文南里里长候选人谢国勋，互议员质疑车主的背后动机并无单纯。这个车牌应该是620JIH， 变造成828JIH 这种状况，原来是620，现在变造成828的这个状况。我想刚才那个郭副座有提到说，他是因为民众检举之后，他们开始受理这个案子。那我们也确定知道，事实上这台车子变造之后，已经行走了2个月以上，在路上已经行走了2个月。我们要厘清的是，谢伯勋这位里长候选人，你变造车牌真正的动机是什么？是要规避你的违规驾驶？或是你另外有其他意图，想要做什么事情，所以你必须要去变造车牌。谢伯勋先生否认，不是他本人弃乘，不是他本人弃乘，那是谁弃乘的？那车子是事实上是他本人是车主嘛？对，对，谢伯勋先生是车主。那你们不可能只有调那个7月28当天一次的录影带嘛？那然后录影带后面一定有调到他车子骑到哪里嘛？最后是不是往回家的路上这个我想这个部分你在函送的过程，证据要齐全嘛。对此，虽然警方查出车主，并且将专案函送法办，不过警方却以监视器无法度确认徛的人是不是车主本人。对此，议员要求警方一定要调查清楚，毕竟改造车牌背后一定想要做违法的代志。这个背后的动机并无单纯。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台南基泰60档的美术馆，其中1馆的部分17号得奖气温温。第一市长李梦燕配合上午特别高调关心，下面随着镜头就先带观众朋友来看馆内空间甲精彩展场。过去外观拢是红色的台南警察署，虽然是古迹，但一般民众嘛袂当随便入去参观。文化局透过古迹修复再利用，将整个空间转化成南美馆1馆。其中上界明显的改变，就是外观对红色变成原本的黄色。修复过程嘛袂当随便改变固有的面料甲材质，同时嘛保留馆内老情，完整呈现固有的面貌。同时嘛，伫原本的旧建筑后面增加了新的建筑。配合上午，代理市长李梦燕嘛前往视察，对医馆感觉相当满意。那我们觉得这是一个非常美丽的建筑物。那以前都是红色，以前都是被漆成红色的外形哈。那经过整修才发现，原来它跟林百货是同样的一个颜色哈，同样的这个瓷砖，所以其实非常的典雅啊，里面的内部的装潢也非常的这个雅致哈。所以我们觉得是一个非常值得期待，我们期待它的开馆能够为台南在文化
在观光带来新的一个亮点。一个纪念馆内，地当看到颜水龙老师真大幅的马赛克作品，这嘛是3年前担起得到日本少林家族观众真济件颜水龙老师作品当中的其中一件。4月份期间嘛将先举办典藏作品展览，展示关键的作品。同时嘛，因为南美馆是全台湾唯一有科学研究、修复画作的美术馆。所以现场嘛将展示修复画作以及整个建筑修复过程。那么一座美术馆很重要的核心是作品。那么首先，台南市美术馆筹备8年来，从各方面的人呢，陆陆续续捐赠给我们很多作品，我们一个典藏作品的一个展览。那么除此之外，有作品修复的展示。那么这个标示我们台南市美术馆对于检测、修复这方面的重视。那么除此之外，我们这个一馆实际上是由旧警察署所修复而成的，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有一个建筑修复展、建筑修复展，可以看到这一座建筑物的前世与今生。一馆将伫10月17号开门入厝，离馆嘛正积极赶工，希望伫12月10号2馆会当做伙正式开馆。同时为了让全民嘅亲近美术馆，明年3月之前拢是免费。市府为了解决一馆周边无好停车问题，嘛正规划公车路线，欢迎全国民众当做伙来欣赏这2座充满特色的台南美术馆。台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门派出所设立到单已经48档，因为建物老旧危险性，所以进前市府编了1000多万进行改造，上午正式甲摆启用。剪彩甲甲木拢顺利来完成。北门派出所伫咧经过一番整修以后，呈现出全新的风貌，不但互人真好的第一印象，侪来参与的贵宾嘛拢认为，安尼派出所会当呈现出亲民的形象。因为北门派出所上届瓦镜台南重要的门面台南火车站，所以一定要展现出上届好的一面。代理市长李梦燕甚至公生笑表示，爱经俊男美女来遮做警员。那么这边的派出所，就是来台南的游客、旅客最常第一个接触到的我们台南市的公务员，第一个接触到的台南市的远景。所以咱伫市政府伫议会支持之下，我们虽然大概投入了1400多万来把它改建，这边50几年起的哈，确实已经老旧，所以现在有新的厅舍，焕然一新。我讲马海边的咱黄局长一定要挑最优秀，好，那么最好挑俊男跟美女，哈，伫咱家服务咱的民众，好，因为第一印象就是对咱全台南市的公务员跟警察局最第一印象就在这里，好所以这个地方需要的经费一定要拜托警察局全力支持。当时为着要提供上届完善的服务，警察局长也来表示，到北门派出所的案件，无论是属于对一个分局的，北门派出所拢会优先来做处理。这个卖看到了一个圆环，这分属3个分局，分属4个派出所，这3个分局管哦，4个派出所管。老百姓啊，真正市民啊，发有一个代志，伊唔知要找倒一个派出所。对，高宇所讲的，所以我们为了这个北门派出所成立，我们也成立一个全台湾唯一的勤务制度。任何民众只要来这个派出所，北门派出所，他照单全收，不用单一窗口，就直接受理，不会再分这都一个派出所，都一个分局的。这里的他所有的远景，我们既然有新的厅舍，我们就全部吃起来。北门派出所重建的经费大约1400万左右，重建以后也呈现出新的风貌。当时北门派出所伫咧接受报案以后，会优先派人来处理，也希望大家一来到台南市，就会当得到上届安全甲便民的服务。台南新闻网赵采访报道。每一当10月第2礼拜六是定做世界安宁日，同时嘛是基美病院基温病房的周年庆。对此病号召3院区100多人来徛铁马，希望借此唤起民众更加重视安宁缓和医疗。
为了凸显安宁混合医疗的核心价值，基比病院特别号召3院会主管甲同仁举办骑出安宁、活出爱、美丽人生大会书活动，由基比医学中心区中庆院长率领同仁做伙为袂当骑的人来骑。骑出安宁，活出爱，美丽人生大欢声。好的，公里出发。好，我们6公里的出发了。我们这次活动最主要是配合我们奇美医院成立50周年。那我们这个安宁疗护的活动也进行了20年。那我们总院的奇恩病房今年刚好是10周年。那每年10月的第2个礼拜六是世界安宁日，所以我们借着这个骑车的活动来宣导这个安宁疗护。那现在病人自主法案明年也要上路，我们也借这个机会来推动病人自主法案，让我们的国人呢，在这个最后善终的时候呢，都能够有一个最妥当的照顾。那今天活动的目的是这样。安宁混合医疗团队一路行来，伫20档无算短时间内面慢慢成长，未来用更加谦卑的态度，面对每一位受到照顾的生命，去听每一位病人的需求。也感谢社会大众这20档来对基比团队的支持甲鼓励。希望安宁混合医疗会当成为民众就医的正确概念。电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先用一个马上转来新闻现场。你总以为你和男生一样，他工作你也上班，你洗衣服他换灯泡，他教孩子数学你教注音。但有一件事不一样，50岁以上更年期妇女罹患心血管疾病症状和男性不同，若出现恶心、手麻、呼吸不顺、背痛等症状，请尽速就医检查。国民健康署关心您。2018毛豆小姐先生选拔活动又来喽！欢迎年满16岁以上既有毛豆产业尝试者，于10月18日前报名参加。报名请上新市区农会官网或拨打报名专线0658998888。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由三立会馆甲淡市万寿旅游协会共同主办的第4届国际交流万寿旅游赛，6号、7号2天伫安平盛大举行。会中内政部政务处长陈总监以大会会长的身份，欢迎来自国内外18支队伍参加。6号暗时的选手之夜，更有100万烟火秀助阵，场面热烈。伫台南在地三立会馆主办的国际交流万寿旅游赛，今年进入第4届。这届首次将活动刷到安平球场来举行，总共18支国内外队伍参赛。6号上午伫安平文中66球场举行开幕式，场面热烈。第4届三立货柜杯国际慢速垒球在10月6号、7号这2天开打。谢谢我们钟燕会长一路上带领我们到了第4届的三立货柜杯。那我们一届比一届精彩，也一届比一届盛大，在他的带领之下，那我们希望有时间有空的市民朋友都可以到我们这4个球场上来替这些选手朋友加油打气。今天是三立货柜杯国际邀请赛的第1天哈，那除了有来自于泰国跟天津回到台南的这个球队以外，也有台南跟国内的各大劲旅都在齐聚在台南。那我相信他们以他们的球技在球场上都可以尽情的发挥，那也可以打得很精彩。今年的比赛除了有国内组，另外也有国际组，有2队分别来自国外，有泰国洛克队加中国天津台客队。
为迎接这18支国内外队伍，6号暗时还有选手之夜，主办单位特别是开90桌，现场除了歌手、舞者的坐镇，另外嘛有高空烟火秀，场面盛大。我相信这4届走过来，从无到有，从0到1，从没有到圆满。我相信有许许多多前辈，许许多多热爱慢速垒球长辈们的付出，这些都值得我们记在心里。那么今天，诚如刚刚总经理所说，早上比赛，晚上玩得愉快。接下来的这个活动，就请各位慢慢的欣赏。2天的赛程，最后国际组由台南市消防队取得冠军，而国内组12支队伍竞争更加激烈。由各组的分赛前2名争取冠亚军，其他6队争取第7甲12的排名。台南新闻张伟忠、林根采访报道。对家己开始登场，备受民众好评的路跑比赛，7号首次刷到咱安平恋爱广场来进行，吸引9300位选手报名参加，场面相当壮观。而且会场当中，还有大型的充气路跑鞋，要为参赛者加油打气。7号日头早，天也未光，报名的选手就陆续到安平恋爱广场组织。根据主办单位传统运动用品表示，今年首次选到安平举办的日跑路跑比赛，敢若3.5公里的马拉松都有3000多人，总共吸引9300多位选手报名。后续计巡回台中、新店甲嘉义来举办。6点一到，准时鸣枪起跑，场面相当壮观。3、2、1，加油加油！我们最大的特色是我们这次的路跑活动里面，我们特别第一次登出台湾最大的云豹巨无霸的路跑鞋，目前是台湾最大的，对，目前整个长度、高度都最大的。我们有设打卡点，在我们的展示场里面，对。大概有多少人跑友参加？我们这一次报名人数9300多人，那实际来跑的近9000人的，对，算是蛮大场次的一个活动。每次选票都是最高票的，他很热心。我们现在的规模算是已经是算是比较大型、中大型的赛事了，对，中大型的赛事，对。我们上台的先出发干嘛的先出发？啊？对，我们第一次来台南办，因为我们G Pro品牌接下来是会到每一个城市去做体验的推广，让所有的跑者都能够体验到我们的一个优质的产品。这场由前进台湾23档的在地运动品牌所举办的路跑比赛，除了持续推广全民运动，也提供专业的运动装备来进行运动员的翻新计划，希望长期来栽培基层的运动选手。台新闻管及张伟忠采访报道。南方购物中心伫今年初开始进行第2期的建设，将原本的停车场规划成8000平商场，8号上午举办立体机服仪式。据了解，整个2期的商场预计明年底会当开幕营运。东区知名的百货业者伫第1期的购物中心稳定过后，嘛将原本的停车场用地规划成占地8000平的第2期商场。8号上午举办立体机服仪式，由董事长欧普明亲自主持，会中代理市长李梦叶嘛到场参与。欧普明表示，等到第2期商场完工，东区将成为台南的新义区。3、2、1，启动！包括咱即摆的捷运，他哩市长来报告讲，
已经我准备要做，无伫啊，咱的1期、2期，我有3个空桥，地下室会连通，啊，咱嘛会连去对面，会当咱台南的信义区，啊，别日啊，绝对大发展，台南市绝对有前途，啊，我来感谢咱的政府各单位极力来支持，会当讲跟罗院长这些人帮忙咱地方的发展，啊，案件拢足顺遂。这个所在，拄则胡董事长讲，经过15年的这个努力，包括都市计划变更，包括清剿第1期，等等，这中间真的是非常的辛苦，啊嘛真正历任的市长，大家拢足支持，因为这关系到咱台南市整个的发展。会使讲咱台南市即马有点一直是往东在发展，往东在发展，除了咱这个所在以外，我看1期。这2期若连通起来，哇，这应该是全国可以排名前面的这个购物中心了哈。业者表示，上届困难的地下室完工过后，2期工程开工立条，建物真紧地让完工。第2期商场的重点将是餐饮加娱乐2大主题，搭配休闲旅馆、多功能会议中心，未来将结合捷运转运站。打造台南全新的购物地点，也希望造福消费者无同款的购物体验。台南新闻古博义采访报道。接下来关心详细天气变化。明仔是这分有时好天的天气，温度22度到28度，未落雨。海面边风风力6级到7级，上大阵风9级。感谢收看，在位配合中间，台南电影新闻，咱再会。